自己感觉怎么样？找回自信。嗯，你是最棒的。妈妈总会这样跟儿子说吗？啊，这个是在教孩子的时候吧，每天都跟这些家长沟通的时候，买了一本书，因为孩子吧需要夸奖。嗯，那是每次都是这样式儿，每天都夸。嗯，都要夸孩子，不要说他不行，你一定行。嗯，你一定行，你会，你是最棒的，加油。是。我在忧愁的时候，他还会安慰我。怎么安慰啊？来，我听听儿子，就妈妈要是心情不好，你看眼眶红了好几次了，怎么安慰一下妈妈？我跟妈妈就这么喊，抱抱抱呢。哎，抱抱抱抱抱抱。抱抱。我相信妈妈也是希望佳琪有更好的发展，是吧？对啊。所以这个开始做直播了。嗯，但挺难的吧？确实是很难的，因为那时候我给他买的助听器嘛，现在已经不行了。嗯，然后现在很多难处，尤其是跟人家说他解释不明白，完了别人问的问题他还听不明白，那种在直播的时候。那您在直播间帮他一下呀，他来比划，您来说。我最近这几天正在跟他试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佳琪直播间。我是佳琪的妈妈，希望大伙多多关注，多多点赞，关注主播不迷路，希望大伙多多支持他。妈妈对儿子未来的生活有什么样的期待吗？得有一定的固定的收入啊，因为他干这一行是没有固定收入的。嗯，希望更稳定一些。嗯，希望他有一些稳定的收入，能自己养活自己，独立生活，以后能结个婚，娶个媳妇。那一定可以。妈妈刚才说了，期待儿子将来能够独立。那儿子有什么想送给妈妈的话呢？不是，那妈妈，对，那孩子，那活得好，那本事呢？谢谢。他希望妈妈做成女孩子。嗯，我希望你以后幸福。相信未来会更好啊。你们母子来到我们现场是带着幸福心愿的。是。那请妈妈代表儿子，代表你们母子俩一起说出幸福心愿好吗？我们有请佳琪妈妈上前一步说出幸福心愿，有请。我的幸福心愿是为孩子买一台助听器。好，请回，请回来，来看看我们的老师们怎样帮到你。听完您的故事之后，真的觉得你真的是一位伟大的母亲，然后培养了一个这么优秀、这么阳光的儿子，又这么帅气哈。然后其实，刚才有听，对吧？我们确实错过了我们做最优的人工耳蜗的时候。但是我觉得，这么帅气的儿子还是要让他去做语言康复。我们功德罗人力集团也会赞助我们1000元作为我们的圆梦。向伟大的妈妈致敬，苦尽甘来。孩子现在也成才了，也长大了，现在你们总算是能够看到希望了。我代表我们东莞市力宏环保材料有限公司赞助您1000元，祝您梦想成真，也希望佳琪的直播之路啊越走越好，也希望妈妈找到属于自己的另一半。祝福你们，谢谢来到幸福来敲门。谢谢。